为了保持新鲜，把食物放进冰箱了吧？但您知道吗？这个选择反而可能破坏营养，有时甚至会产生对身体有害的物质。我是林美玲博士，研究食品温度变化与保存状态已有30年。在大学教授食品科学的同时，也实地观察过许多家庭的冰箱，看到许多保存方式错误的食品。冰箱确实是人类伟大的发明，能防止食物腐败并保持新鲜度。但并非所有食物在冰箱里都安全，某些食品反而会因为冰箱内的低温而破坏营养素，甚至转变成危害健康的成分。特别是番茄、蜂蜜、马铃薯、大蒜这4种食物，在冰箱里可能会完全变成不同的物质。番茄会失去香气和味道，蜂蜜凝固后抗菌力会下降，马铃薯则有产生毒性物质的危险，大蒜也是一样。我们通常认为冷藏保存就等于安全，但很少人知道每种食品都有适合的温度。冰箱的低温反而可能成为毒药。今天这支影片将详细说明这4种食物为什么会在冰箱里变质，包括科学原理以及正确的保存方法。相信很多人是第一次听到这些内容，请在留言告诉我，您到目前为止都怎么保存这些食物呢？前阵子我拜访了邻居张淑芬女士的家，她今年71岁。打开冰箱一看，里面放满了番茄、马铃薯和大蒜，琉璃台上的篮子却空空如也。张淑芬女士笑着说，放冰箱才能保存久一点啊。但她说最近番茄的味道不如以前，而且变得软软的。用马铃薯煎饼的话好像会有苦味，炸薯条的颜色也很奇怪。我当场一一向她说明冰箱保存食品的问题。番茄是热带植物，在摄氏13度以下细胞会受损。马铃薯在低温下淀粉会转化成糖，高温烹调时可能产生有害物质。张淑芬女士吓了一跳，什么？冰箱反而会产生毒素吗？没错，冰箱内的低温和湿度变化会破坏食品中的酵素和成分结构。我们出于好意放进去的食物，反而会变成没营养、没味道，有时甚至是危险的状态。那天之后，张淑芬女士完全改变了保存方法，把番茄移到通风良好的室温处，马铃薯则开始保存在阴凉黑暗的地方。大约1个月后再见到她时，张淑芬女士满脸笑容地说，番茄的香气完全恢复了，马铃薯料理的味道也好多了。只是改变一个小习惯，餐桌上食物的品质就不同了。如果您还没按订阅和喜欢，请现在立刻按下去。这个频道支持各位健康的晚年生活。今天影片要告诉您的内容，是能完全改变您食品保存方式的重要智慧。看到最后，您就会清楚理解，为什么有些食物不该放进冰箱，以及如何保存各种食品才能保持营养和美味。如果不知道后面要说的实践方法，到目前为止的努力可能都白费了。特别是最后要说的大蒜保存法真的非常重要，只要改变小小的饮食习惯，就能充分守护健康。那么现在就来具体检视日常生活中不适合放冰箱的食物吧。首先从番茄开始说起，番茄是餐桌上很常见的食材。沙拉、意大利面、炒菜几乎无处不在，但很多人会把番茄放进冰箱。红彤彤熟透的番茄整齐地摆在冰箱蔬菜格里的景象很常见吧？但番茄原本是热带植物，意思是在温暖的地方生长的植物，所以暴露在摄氏13度以下的低温时，细胞会转换成生存模式。细胞膜受损，制造香气的挥发性化合物基因会停止运作。美国佛罗里达大学的研究显示，
冷藏保存的番茄有500多个基因无法正常运作，这意味着什么呢？就是制造番茄特有风味、香气、营养素的系统本身停止了。外表看起来红彤彤很正常，但里面的味道和营养已经消失了。其实68岁的王美玉女士也有类似经验。她说放在冰箱的番茄过几天就变得软软的，味道完全消失了。做沙拉时，番茄特有的酸甜味不见了，香气也几乎没有。一开始以为是番茄品质的问题，后来才知道是保存方法有问题。那么番茄该如何保存呢？室温保存最好，摄氏18度到22度左右的凉爽室内温度对番茄最适合。保存时一定要把地头朝下放，这样水分才能均匀分布。延缓变软的速度，放在通风良好的篮子或盘子里，阳光不直射的架子上最适当。绝对不能放在塑胶袋里，番茄熟成时会释放乙烯气体，如果被困在塑胶袋里，反而会让番茄快速变软，就这样放在空气流通的状态最好。您家冰箱里有没有放着番茄呢？今天马上拿出来移到室温吧，过几天您一定能明显感受到香气和味道的差异。这次来说说蜂蜜，蜂蜜是非常特别的食品，据说可以维持数千年不变。实际上在埃及金字塔发现的蜂蜜，据记载仍然可以食用，原因是蜂蜜的水分含量非常低，糖度高，微生物无法生存。但很多人会把蜂蜜放进冰箱，总觉得放冰箱好像可以保存更久，但蜂蜜放进冰箱反而会产生问题。首先，蜂蜜会凝固，在摄氏10度以下的低温，蜂蜜中的葡萄糖会结晶化而变白凝固。很多人看到这个以为是发霉就丢掉了，其实这是自然的结晶现象，完全不需要丢掉。更大的问题是抗菌力会下降。国立食品研究院的实验显示，在摄氏10度以下保存的蜂蜜，抗菌活性会明显降低。蜂蜜最大的优点之一就是天然抗菌效果，这个功能却变弱了。而且冰箱内的湿度变化很大，每次开关门时温度和湿度都会变化，容易在蜂蜜瓶内侧产生结露现象。这样混入水分的话，蜂蜜发酵的危险会增加。原本蜂蜜几乎没有水分，所以不会腐败，但混入水的话，情况就不同了。69岁的黄丽华女士也有类似经验。她说放在冰箱的蜂蜜变白凝固，以为是发霉就整瓶丢掉了，后来才知道那是结晶化，只要隔水加热就能恢复柔软。就这样浪费了珍贵的蜂蜜。那么蜂蜜该如何保存呢？摄氏18到24度的凉爽室温最好，装在密封容器里，保存在阳光直射不到的架子或橱柜里。盖子要随时盖紧，瓶口沾到的蜂蜜最好擦干净，尽量防止湿气进入。如果蜂蜜凝固了，不要慌张，用隔水加热的方式就能恢复。把瓶子放进摄氏40度左右的温水中慢慢搅拌，就会恢复柔软。千万不要使用微波炉，急剧的温度变化可能破坏蜂蜜的酵素。您有没有把冰箱里凝固的蜂蜜丢掉过？现在开始不要丢掉，用隔水加热把它救回来吧。现在来说说马铃薯。马铃薯是餐桌上不可缺少的食材。炖菜、汤、炒菜、炸物，用途真的很广泛。但马铃薯如果放在冰箱保存，可能会发生很危险的事。马铃薯原本是淀粉丰富的食品，但暴露在摄氏4度到8度之间的低温时，马铃薯中的淀粉会开始分解成糖，这个过程叫做低温糖化。马铃薯为了在寒冷环境中生存，把淀粉转换成能量来源的糖，
问题是用这种糖含量变高的马铃薯高温烹调时会发生。在摄氏120度以上的高温炸或烤马铃薯时，糖和氨基酸会反应产生丙烯酰胺这种物质。这种物质被国际癌症研究所列为潜在致癌物质。欧洲食品安全局因此明确建议不要冷藏保存马铃薯，特别是用来炸或烤的马铃薯绝对不能放冰箱。65岁的陈秀英女士也有这样的经验，她用保存在冰箱的马铃薯煎马铃薯饼，颜色变得很深，还有苦味。一开始以为是马铃薯坏掉了，后来才知道是因为低温糖化。马铃薯的糖含量变高，在烹调过程中产生变化。那天家人吃了马铃薯饼后都说胃不舒服。那么马铃薯该如何保存呢？摄氏12度到15度的阴凉黑暗处最好。光线照不进来的橱柜或收纳柜很适合。装在纸袋或通风良好的网袋里保存，绝对不能密封在塑胶袋里。湿气累积会让马铃薯快速变软，容易发芽。而且一定要和洋葱分开保存，洋葱释放的气体会加速马铃薯熟成，最好保持90公分以上的距离。马铃薯接触到光线会变绿，这是产生了茄碱这种天然毒素。这个部分一定要厚厚地挖掉，吃了可能引起腹痛或呕吐。您家里也有把马铃薯放冰箱的习惯吗？从今天开始移到阴凉的地方吧。最后来说说大蒜。大蒜是料理中不可缺少的食材，几乎所有料理都会用到，也不为过。但大蒜的保存方法其实比想象中复杂。连皮大蒜其实室温保存最好。大蒜原本就喜欢干燥的环境，在摄氏15到18度的凉爽室温、通风良好的地方保存，几个月都没问题。装在网袋或网眼袋挂在通风的地方是传统方法，但很多人会大量购买包好皮的大蒜放在冰箱保存。爆皮大蒜因为外皮已经剥掉，容易暴露在空气和水分中，和冰箱内的湿气接触，大蒜表面可能发霉或变色。特别是有些人会把剥皮大蒜泡在水里保存，这真的很危险。泡在常温水中的大蒜可能成为肉毒杆菌繁殖的环境，这种菌是在无氧环境中生长的厌氧性细菌，可能引起严重的食物中毒。73岁的林玉兰女士也犯了这个错误，她把泡在水里的剥皮大蒜放在室温几天后用来料理，结果有怪味，家人还拉肚子了，幸好没有大问题。但真的是很危险的情况。那么大蒜该如何保存呢？连皮大蒜装在网袋挂在通风良好的阴凉处，避免阳光直射，湿气少的地方最好。如果一定要使用剥皮大蒜，装在密封容器冷藏保存，但要在1周内用完。要长期保存的话，冷冻比较好。把剥皮大蒜一半一半用保鲜膜包起来冷冻，需要时随时拿出来用。冷冻大蒜不用解冻，可以直接料理。千万不要把大蒜泡在水里保存，特别是室温下绝对不行。如果一定要洗，使用前再洗，立刻烹调。就这样详细看了番茄、蜂蜜、马铃薯、大蒜4种食品在冰箱里如何变化。您应该理解了各种食品为什么不适合放冰箱，以及背后的科学原理。现在根据这些知识，来整理一下实际生活中可以如何实践的具体方法吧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了解了4种食品在冰箱里变质的原因。那么现在是实战了，来一一整理可以立刻应用在日常生活中的具体保存方法。比冰箱更重要的是通风、温度、遮光。所有食品都有各自适合的最佳环境。您现在知道了，不是无条件放冰箱就安全，对吧？
那么就来了解各种食品的正确保存方法吧。首先再来看看番茄。番茄室温保存是基本，摄氏18到22度之间的室内温度最好。阳光不直射的柔和光线下最适当。保存时把地头朝下是关键，为什么呢？地头部分最容易变软，朝下放可以分散压力，延缓变软速度。容器要使用通风良好的篮子或盘子，塑胶密封容器或塑胶袋绝对不行。空气要流通，番茄才能呼吸，慢慢熟成。如果番茄太熟了，那时候放冰箱也可以，但吃之前1小时先拿出来放在室温，香气会更好。接下来是蜂蜜，蜂蜜只要密封和遮光就够了。摄氏18到24度的凉爽室温，装在密封的玻璃瓶或塑胶容器里。阳光直射不到的橱柜或架子内侧最适当。使用后一定要把瓶口沾到的蜂蜜擦干净，这样才能防止湿气进入。如果蜂蜜凝固了，不要慌张，用隔水加热就能恢复。把瓶子放进摄氏40度左右的温水中慢慢搅拌，就会恢复柔软。千万不要使用微波炉，急剧的温度变化可能破坏蜂蜜的酵素。马铃薯呢？马铃薯在摄氏12到15度的阴凉处最适合。阳台角落、玄关鞋柜旁、琉璃台下阴凉的橱柜都不错。一定要是光线完全照不进来的地方，装在纸袋、麻布袋或通风良好的塑胶网里保存。绝对不能用塑胶袋，湿气累积会让马铃薯快速变坏发芽。而且一定要和洋葱分开保存，洋葱释放的乙烯气体会让马铃薯快速变软，最少保持90公分，可能的话1公尺以上的距离。拿出马铃薯检查时，如果有变绿的部分，一定要厚厚地挖掉，那个部分含有茄碱这种毒素，吃了可能引起腹痛、呕吐、头晕。不要觉得可惜，要果断切掉。连皮大蒜呢？连皮大蒜因为外皮扮演保护膜的角色，室温保存最好。在摄氏15到18度左右的阴凉处，装在通风良好的网袋或网眼袋里，挂在墙上也是好方法。但剥皮大蒜就不一样了，因为外皮已经剥掉，直接暴露在空气和水分中。剥皮大蒜要装在密封容器里冷藏保存，但在1周内使用最安全。要保存更久就要冷冻。冷冻时把大蒜一半一半用保鲜膜包起来，或放进密封容器保存在冷冻室就行了。冷冻大蒜不用解冻，可以直接料理，用刀切碎或捣碎也很容易，香气也能保持得很好。千万不要把大蒜泡在水里保存，特别是室温下泡在水里的大蒜，会成为肉毒杆菌繁殖的最佳环境。这种菌可能引起神经麻痹，是很危险的细菌。如果要洗大蒜，使用前再洗，立刻烹调。以上就是4种食品的具体保存方法，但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，就是保存容器和环境。食品保存时，容器选择也非常重要。塑胶密封容器虽然方便，但不适合需要通风的食品。番茄或马铃薯这种需要呼吸的食品，篮子或纸袋好多了。玻璃瓶适合保存蜂蜜或油这类液体，不会吸附气味，清洗也容易，但很重，有破裂的危险，要小心。网眼袋或网袋最适合保存连皮大蒜或洋葱，空气流通的同时也能适度遮光。以前我们母亲那一代把大蒜串起来挂在墙上的原因就在这里，这是同时解决通风和干燥的最好方法。保存地点也要注意，琉璃台下湿气多，可能不适合保存食品，特别是夏天容易发霉。倒不如利用阳台角落或玄关附近的阴凉空间，但阳台夏天太热，冬天太冷，
要根据季节调整位置。理想的是找家里温度变化最小的地方，通常玄关附近、走廊角落、卧室衣柜这类地方温度比较稳定。最后也要确认保存期限，无论保存的再好，食品时间久了都会坏。番茄室温保存大约1周适当，蜂蜜虽然可以放几年，但开封后最好在1年内吃完。马铃薯在阴凉处可以放2-3个月，但发芽或变绿就要马上处理。连皮大蒜放3-4个月也没问题，但剥皮大蒜及时冷藏。1周是极限。各位，今天听到的5个实践方法中，现在马上可以改变的习惯是什么呢？打开冰箱，拿出番茄，用个水加热恢复凝固的蜂蜜，还是把马铃薯移到黑暗处？无论哪一个都好，一个小小的实践就是守护健康的第一步。现在一边整理今天的内容，一边做个总结吧。今天我们一起了解的内容，来整理一下吧。我们通常认为冷藏保存就等于安全，要保持食物新鲜就要先放冰箱，这个想法太自然了。但透过今天的影片，您一定清楚知道了。这个常识并不适用于所有食品。番茄在冰箱里有500多个基因停止运作，制造香气和味道的系统本身就关闭了。即使外表看起来红彤彤很正常，里面的营养和风味已经消失了。蜂蜜在低温下凝固，抗菌力下降，和湿气接触还有发酵的危险。可以称数千年的完美食品在冰箱里就这样变质了。马铃薯在低温下淀粉转化成糖，在高温烹调过程中可能产生丙烯酰胺这种潜在致癌物质。为了健康吃的马铃薯反而可能变成危险的食物。大蒜也一样，连皮大蒜在室温可以撑几个月，但剥皮大蒜保存不当可能繁殖危险细菌。特别是泡在水里放在室温真的是很危险的行为。相反的，遵守正确的保存方法会发生什么事呢？番茄的香气会恢复，一盘沙拉的味道会完全不同。蜂蜜的效能原封不动的保持，抗菌力也能保护。马铃薯可以更安全的食用，原本香醇的味道也会恢复。大蒜的香气能丰富的保持，可以长期保鲜使用。也就是说，保存温度和方法就能完全改变餐桌的品质。即使吃同样的食材，根据如何保存，营养、味道、安全性都不同。那么今天马上可以实践的一件事是什么呢？现在立刻打开冰箱，把番茄、马铃薯、蜂蜜拿出来移到室温。番茄放到通风良好的篮子，马铃薯移到黑暗的橱柜，蜂蜜移到架子上，只要5分钟就够了。这个小小的行动就是守护您家人健康的第一步。一开始可能会觉得不习惯，冰箱可能看起来空空的，总觉得有点不安，但只要过1周，您一定会明显感受到差异。番茄味道不同了，马铃薯料理变好吃了，您会亲身体验到这些变化。还有一件事想告诉您，今天学到的内容也一定要告诉家人和邻居，特别是独居的长辈可能很难接触到这些资讯。如果您先实践再告诉周围的人，真的会帮助到很多人。我研究食品保存30年，遇过无数家庭，亲眼看到一个小习惯能多么大地改变健康。就像张淑芬女士番茄的味道恢复了，黄丽华女士把蜂蜜救回来，陈秀英女士的马铃薯料理变好吃了，您也能有这样的经验。下一支影片会谈论比今天更重要的主题，就是放进冷冻库反而更危险的食物。很多人以为冷冻就能永久保存，但这是很大的误解。有些食物在冷冻过程中细胞会被破坏，在解冻过程中细菌会爆炸性增殖，特别是肉类和鱼类，
还有意想不到的食品，会详细揭露冷冻保存的陷阱。各位，今天影片中最令您惊讶的食物是什么？是番茄吗？马铃薯吗？还是蜂蜜或大蒜？请一定要在留言告诉我。实践过程中如果有疑问，随时在留言提问，我会一一确认并提供客制化建议。为了各位健康的晚年，为了美味的餐桌，我永远支持您。下一支影片再见。